娘，您慢用。吃那么急干嘛？有事吗？哦，我约了几个旧师友去诗会。不准去。为什么呀？我又不是去玩，只是去研发诗文，抒发雅兴而已。你是大隋靖边侯的继承人，你是一个军人，你要学的是治兵练武，不是舞文弄墨、无病呻吟。我们半个月以前就约好了，我要是不去的话，他们会怎么说我呢？到时候我颜面无存的。做军人最重要的就是服从，不是颜面。我不明白，这里是家，又不是军营，我们现在是父子，又不是上司下属，我做什么你都不同意，连交个朋友你都要过目，我还有没有自由？你要自由的话你就走。哼，走了以后就别再回来。老爷，不用说，你走啊。成儿乖，爹也是为你好，听爹的话。娘，你先回去，我再劝劝他啊。等等，我教你的礼貌哪去了？爹娘，成儿先回去了，你们慢用。哎，这孩子越来越不像话了。哎呀，他还年轻，年轻哪有不好玩的。老爷，你也管他太严了，在家里又何必像在军中一样教训呢？我年轻的时候我爹不是一样叫我吗？都怪你，我不在这里的时候你就纵容他，让他任意妄为。成儿是我们罗家三代单传，我所有的希望都记在他身上，我不想他有什么行差踏错，坏了我们罗家一世钟名。我明白，年轻人有年轻人的世界，像今天晚上的诗会吧，就不是什么坏事，你就容他去，又何必让他失信于人前呢？我是怕他结识一些不三不四的人啊，一句忠肝义胆，一句什么行侠仗义，就不知把他带什么地方去了。万一他做出行差踏错的事，我怎么对得起罗家的列祖列宗啊？哎，他结交的朋友你都认识吗？我全都见过，都是他的师友，而且每个家境都很清白。那好吧，你就让他去吧，不过要在子时前回来。好。秦大哥，席文签回来没有？怎么还没到呢？都20多天了，那个知府去公干了还是干嘛去了？阿旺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干活！啊，客官呐，别走，别走啊！我们可以谈一谈呐、啊！来来来来来，王老板，什么事情啊？你已经在这里住了20几天了吧？如果方便的话呢，麻烦你啊，清点一下这笔账吧。我不已经交了20多两作为押金了吗？哎，是没错了。不过你想想啊，你住了20多天了吧？你住的是上等房，吃的呢是上等菜，而且坐的都是嘉宾的位置。你自己想想，就算1天1两都不够，况且这还不止呢。还差多少？啊，我已经记录了，扣除了押金以后呢，你现在还欠我是23两2钱。如果你想再住下去的话呢，就再给20两，加在一起呢，就刚好是43两2钱。哎，嗯，哎，谢谢啊。嗯，哎，不是吧？你是不是想赖账啊？要是没钱的话，就不要学人在这里好吃好住的充大头。信不信我拉你去衙门报案呢？哎，我要，我要，我要。行了，你不用担心。我有个同伴去了浑州，我约了他在此相见，等他来了以后自然不会少给你钱的。说真的，我骗你干什么？不提那些了啊。谈国事谅你也不敢知法犯法。好，就多给你5天的时间啊。来，5天说起来呢应该是35两，加起来呢应该是40两啊，没错了。为什么是40两？多5天要多出17两吗？这是个利息啊。你可以不给的，现在就结账啊。哼，爹娘，恕女儿不孝，不但你们的灵位没有，就连你们的死我都不知道。我跟你讲过多少次了，
叫你不要在这里拜天拜地的吗？你想害死我们呀？啊！我去！你干什么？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人家一个姑娘在此拜祭，你也横加阻拦，你还有没有人性啊？你不要在这里多管闲事啊！你自己啊，都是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了。钱都给不起的人，还在这里扮英雄救美人呢？付不付账是另外一回事。如果你再讲下去的话，就休怪我不客气了。好，继续拜，继续拜啊！我看你能保他几时？五天之后，如果不给钱呢，就拉你去衙门见官呢。哼！姑娘，你没事吧？多谢大哥帮忙。不客气，我最看不惯的就是这种世事凌人的嘴脸。寄人篱下有什么办法？只好逆来顺受。姑娘，竟是我唐突，我听姑娘所弹曲目忧伤悲愤，莫非姑娘背负着血海深仇啊？谢大侠帮忙，恕小女子失陪了。听不到，真对不起，本官因长安公务耽搁，让你等了20多天，本官在此赔罪了。蔡大人，你言重了，小人会即刻返回历城复命的。哎，代我问候鲁大人呢。一定一定。哎，蔡大人，我约了一个同僚在此会合，不知他来过没有？没有。大人，那小人就先告辞了。请。来。哎呀，这么难听！哎，给我换一首曲子。哎呀，两位客官有什么事啊？有什么要求，尽管跟我说就行了嘛。有什么要求啊？我不想让他弹这首曲子，让他下来陪我喝酒。这个嘛，这个没什么问题。只不过，钱嘛，一定金够吗？等一下啊。蓉蓉啊。看在这一顶金子的份上，只此一次了。啊，有没有搞错啊？这一顶金我在怡红院可以找20个姑娘了。好，嘘嘘。蓉蓉啊，最多以后呢，我不再骂你了。只此一次，下不为例，怎么样啊？喂，给我抓住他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蓉蓉。过来，陪我大爷喝酒。你们干什么？哎呀，生气的样子很漂亮啊！来吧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有种，你留下姓名。你记好了，山东历城秦叔宝。我们走，走。等等等等，慢点慢点，钱呢？钱呢？钱呢？钱！哎呀，一天到晚都是你了。叫你喝酒罢了吗？又不是叫你失身呐，唧唧歪歪的。好了，现在人又走掉了，钱也没拿到，就剩他妈一个烂摊子。你信不信我一巴掌？你想干什么？这样的贱人，不打他我打谁啊？那又不是他的错，要找你去找那些无赖才对啊。你说的真好啊，人是你打的，现在所有的人都走了，叫我去找人去哪里找啊？啊，一天到晚都是因为你。好吧，你说你要赔多少钱？赔？你赔得起吗？你连吃饭住宿的钱都没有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后天呢就是你的最后期限了，小心告你到衙门去啊！哼，那你不用管，到了后天我连你损失的钱一块给你就是了。你说的啊。加上今天的损失费，总共是170两啊！这么多钱，如果你走了，我怎么办呢？不是了，还是把你卖到怡红院去比较好啊！什么？卖我？你害我害的还不够啊！当初我真不应该救你啊！你不要再说了，我这里有一份官府檄文。我把它放在这里作为抵押，如果我明天一走了之的话，你可以拿它去官府告我，还有后天我还不了钱的话，你一样可以拿它去官府告我。
大侠，不要。你不用管。哎，为什么不要啊？拿来。哎呀，哎，有这么一份檄文在手呢，谅你也不敢偷偷的跑掉。哎，这东西不见了，是不是要充军的？啊，不要乱来啊！嘿嘿嘿，哎呀，大侠，不好意思，连累你了。没关系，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嘛，不用客气。哎，你的衣服破了。哎，你是谁啊？你是谁啊？我当然是这里的客人了，你呢？对不起，打搅了。真是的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我真是忘了跟你讲，这阵子我们的住房非常紧张啊。啊，你没钱了吗？就住不起上房了。所以呢，我另有安排，将你搬到其他的房间去住。那我行李呢？这个你完全可以放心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我预先把它扔到了你的新房间里，虽然环境差了一点，但是可以住人的。跟我来吧。嗯，大侠，啊，大侠还没用饭吧？如果你不嫌弃这是下人用过的话，能与我们同甘共苦，应该能解决今夜腹肌之寒。姑娘，你言重了，在下身无分文，能够得到姑娘雪中送炭，已经是万分之幸，又岂有嫌弃之理？怎么样，大侠，吃饱了吗？嗯，吃饱了。以后啊，你不要再叫我大侠了，我呀叫秦叔宝，是山东历城的捕快。不管你是谁，你两次挺身而出救我，在我心目当中你就是一个顶天立地的大侠。哎，说了这么久了还不知道该怎么称呼姑娘呢。我姓王。王姑娘，你今日将那份檄文交出实在是太冲动了，虽然你是出于一片好心，但是两日后你交不出钱付款的话，我这舅父可是惜金如命，真的会将檄文交到公堂上去的。啊，这个姑娘你不用担心，我约了同伴在这里会合以后返回山东历城，只要他到了，我就能还清欠下的钱。你的同伴什么时候能到啊？要到的话早就该到了。我劝你还是不要抱太大希望。从浑州到这里是3天的路程，他早就应该到了。可是这里不是从浑州到历城的必经之路吗？你们是在哪里分手的？20里地外3岔口的小驿站里。那我劝你还是到那里去看看，总比在这里白等好。明天一早我去问个清楚。可是秦大侠，如果你不嫌弃，我这里有个玉佩，你拿去换些银两，给你当作急用。不不不，姑娘已是寄人篱下饱受苦难，我怎么又能把姑娘的玉佩给拿走呢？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这不是你们江湖侠士常挂在嘴边的吗？今日就让小女子滥竽充数，效仿你们这些侠义之士，不仅可以解决大侠一时急用，也可以当作小女子报答大侠两次出手相救之恩。王姑娘，你今日赠配的大恩大德，我秦叔宝莫齿难忘，今后姑娘有什么要求的话，我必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哎，秦大侠，你又何必这么客气呢？哦，秦大侠，你的衣服破了，不如我帮你缝补一下吧。哎，这怎么能劳烦王姑娘呢？举手之劳，何足挂齿啊。那就多谢王姑娘了。有什么可帮你的？老板，你看看这块玉佩值多少钱？哦，兄弟，
这款玉佩是一般普通的货色而已，不过这个手工好像很精致，啊，给你一两半好了。什么？才一两半？哎，没有少给你了，我见你一表人才，才给你这么多的了，就一两半，不然你就拿走吧。好吧，一两半就一两半。哎，不过老板，我跟你说，这块玉佩你一定要替我好好保存着，我一定会回来赎他的。你这个烂东西没人要的，我一定等你回来赎他。啊，你真是走运呐、啊，找到这么好的红颜知己，还叠上自己的首饰来帮助你，要珍惜啊！记住啊，对人要好一点，不要始乱终弃呀、啊。我知道了，谢谢老板。嗯，好。老板，里边请啊！不客气，老板，我想向你打听一下，有没有见过一个历城的捕快从这儿经过呢？哦，脸长得黑黑的。记起来了，记起来了。前五天就走了，走时还留下了口信儿。留下什么口信？他说没有见到你，等你十天没见到你，先回历城了。喂，啊，老王啊，今天这么晚了，先早点休息，就这样了。老板，还有没有饭吃啊？老板吃饭。不是吃饭、哎、你啊，还要住宿呢。等会儿啊，你们是卖艺的呢，卖艺是不要住在这里啊，这里吃饭住店样样都很贵的。贵？我们兄弟八个人在这住一晚上连带吃饭，你看20两够不够啊？好，当然够了。阿王啊、哎、快把凳子给客人坐啊、哎啊，准备最好的酒，最好的菜，还有八间上房，是不是啊？这么多位，请自便啊，当成自己家里一样，不用客气的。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啊，请自便。喂，陈大哥，欠了几十两房钱，我还以为你不会回来了。啊，没想到你还挺大气的啊！你英雄救美，挺能打的嘛！不如去卖艺好了。你看看人家，卖艺也挺好赚的嘛。考虑考虑啊。哎，您的酒来了。好，来。卖艺。